奎先生，你在干嘛？钓西哥。钓西哥。西哥是一种鸟吗？西子里面的哥哥。什么东西？水里面的哥。什么东西呀、现在呢，在蝙蝠洞的上面那一点的附近的溪在钓个那个小小的鱼。都是小只的在吃。看到我的鱼饲料被拖了。刚刚又不会勾到。已经搞了1个多小时了，刚刚就钓到1只而已。那个钩子比较好用。但是那钩子勾住那个鱼的嘴巴，那个鱼就死掉了。比较大，可能就这些都太小只了。不要一直碎念，要等我讲。看得到你。没关系的。你要蹲着它比较不会怕你。蹲不蹲它都会来，就是会来的。要有耐心，大只比较聪明。竟然它活那么久。对，鱼是很有灵性的，尤其是台湾的鱼特别有灵性，特别聪明，原生种是特别聪明的。鱼都在那个很后面那里啊，大只的，前面都是小只啊，你不往前飘。我不要在这里。我不到啊。刚刚有钓到1只，用饼干钓到1只，可惜呀、钩子的线没有绑好，结果就脱钩了。不然今天应该是钓到2只才对。西哥，奎先生现在在努力的钓着鱼。